视频中帮主人买饮料，半路口渴偷喝的狗狗叫轮胎，特别聪明可爱。夏天太热，口渴想吃冰棍，于是联合小伙伴一起行动，成功的买到了冰棍。当看到自己最爱的玩偶被抢走，轮胎会像个小孩子一样委屈，霸道的夺回属于自己的宝贝，乖乖抱着独角兽睡觉。当主人媳妇要主人拖地时，主人想出一个要轮胎小伙伴，欺负他帮忙拖地，仗义的轮胎会给他出气，成功让妈妈看到他藏私房钱。他也是只爱动脑筋的狗狗，跟爸爸玩游戏反倒套路了爸爸，让他大吃一惊。这么可爱的狗狗，喜欢记得收藏转发哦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